真的。真的不被你发现，不是对的人，都不承认。欢迎晚风，这个男牙发这个表情干嘛？有没有人说话呢？说话，飞机下，对呀，平安死了。你是你大的心，欢迎13，丽达也不要了，可以吗？下了干嘛？下了听你的。欢迎 GOE， 睡觉不是睡觉啊，谁给我刷飞机那肯定听谁的呀，怎么可能睡觉呢？欢迎旭，欢迎袁一，一笑都变天了。对呀，掉进了爱情海里。飞机下了干嘛？飞机下了跟你谈人生，跟你 hello， 懂吧？我操！谢谢湖北路哥，你24小时直播，我昨天到现在刷了你好几次了。我白天没播呀，这个晚风，我白天不是没播吗？谢谢关注，欢迎心念。欢迎 F。欢迎小张，欢迎小蚊子。谢谢关注。谁给我刷一个私人飞机？欢迎3分靠天意。谁帮我点点儿童展馆？谁帮我点点展馆好不好？欢迎小爱无边，我的展馆都没人帮我点。欢迎枫叶，哼，欢迎微笑。Oh baby， 欢迎你，欢迎南波。哒哒哒哒哒，够用了。欢迎阿哥，给我点点展馆好不好？你们便宜的展馆有没有帮我点一下那个便宜的？谢谢平安喜乐为我点的赞，平安喜乐你帮我点点展馆别。欢迎 ICO， 欢迎17，欢迎郑哥，欢迎先生杯，欢迎秋天，欢迎喂牛来，欢迎空白哥。美女，我喜欢给本科学弟的主播刷礼物，你是什么学弟？我是本科呀。俺兜里面掏出来2个干凤。欢迎小冯，欢迎窈窕淑女。那些体检一样如之晚听说过吗？欢迎梦想，不知道。你给我刷礼物我就告诉你。刷啥姐？刷个跑车。假的本科，再见。刷跑车，来刷一个。欢迎是我。我要紧紧的追。我赌你的口袋里连一个跑车都没有。
我读你的口袋连一个跑车都没有。欢迎直到永远。你赌赢了。跑车下播吗？你给我刷一个。飞机下。谢东方不败，现在谁带现金？你的，那你就可以刷呀，你的微友，欢迎安公子，欢迎迷人，欢迎123。你玩不玩游戏啊？我玩呀。欢迎雨后。玩丸子，玩呀！欢迎淡环月，欢迎北黄，欢迎异世情缘。哎呦，谢谢可口罐头想分享直播间。大家可以给我点点关注啊！欢迎黑夜灯，大家可以支持一下我嘛！欢迎欧图曼，我们点点赞好不好？小星星占个版好不好？小星星占个版给我做个数据好不好？谢谢山海哥的人气票，看你像我游戏好友啊！谢谢送人气票，谢谢送我小星星，谢谢平安喜乐送我小星星，欢迎是柠檬快妹妹呀！欢迎大家，感觉直播间没有一个正常人，感觉直播间没有一个能刷礼物的。欢迎醉笑红尘，手台好重。欢迎大嘴猴，欢迎淡环玉。直播间有没有一个能刷礼物的呀？直播间有没有一个活人说话的？有没有说话的？欢迎影子，欢迎搁浅，欢迎凡人哥。上面这个头像不知道是不是？欢迎不吃面包。有没有人帮我点点掌管呀？我的天啊，受不了了！他妈5个掌管，儿童掌管都没人点。哎，你有没有人帮我点一下？加油呀！有没有人？加油啊！欢迎负心汉，负心汉你怎么还没睡啊？负心汉你怎么还没睡？负心汉。在干嘛？我在直播呀。你咋还没睡啊？我以为你睡着了，你怎么2点多钟还不睡？欢迎小鬼鬼，欢迎四川，欢迎吃猫的鱼，欢迎白野。啊？
你在梦游吗？付希汉，欢迎年年，你在梦游吗？啊？欢迎天行小子，你在梦游吗？欢迎子涵，欢迎秋风。儿童套餐咋全被点完了？没有啊，儿童套餐还有没点完呢，还有一个爱你哟跟加油呀。儿童套餐都没点完，儿童套餐还有一个爱你哟跟加油呀，没人点，其他的一个都没点，爱你哟加油呀。我一个展览都，我真服了，其他的一个都没人送。爱你哟跟加油呀也是儿童展馆啊，欢迎带我去珠海。儿童6件套，爱你哟加油呀，棒棒糖、小星星、玫瑰花、啤酒。还有2个爱你哟跟加油呀，你要帮我点吗？说了要帮我点儿童展馆，星光庄园，星光庄园咋了？欢迎平安喜乐，欢迎金牛，居然被点了，因为刚刚那个歌叫我去打手势，他给我点了一个这个。你帮我点一个呗，付金哈，你给我点个加油呀，跟爱你哟，帮我点个小小的。欢迎神秘人宝贝怎么了？欢迎阿丽。点点都需要你的爱，我的心是自你在。I love you, baby， 我想对你说。你不睡觉吗？付希汉宝，付希汉宝宝。你这是明天还要早起呢。欢迎神秘人144。直播间突然又没人了。谢谢送的爱你哟，谢谢帮我点亮了爱你哟，谢谢付希汉，谢谢付希汉帮我点亮了爱你哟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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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我不该来。为什么？什么意思？为什么我不该来？你睡不着，看一下我怎么了？看一下我怎么了？睡不着，看一下我怎么了？不可以吗？不可以吗？点点都需要你爱，我的心是有你在。更睡不着，完了要失眠了，要失眠了。带你直播间能睡着，那是自己骗自己，真的假的？那刚刚我那个歌他挂我直播间睡觉，欢迎心总有记起的人，那很多人都挂在我直播间睡觉呀，很多人都挂在我直播间睡觉。哒哒哒哒哒，看这个什么意思？这个表情，还有一个加油呀，他信他的，那是干嘛？那还得干嘛？信他的，来，还有一个加油呀，还有一个加油呀，还有一个加油啊！笑死了。噔噔噔噔，欢迎初心，但是他挂着挂着就没了，挂着挂着就出去了。是奸你别，好好好，好好好，监视我，你也监视我，好不好？欢迎你的世界，欢迎西北，欢迎神秘人85。现在怎么这么多神秘人？谢谢送的加油啊！谢谢付希汉哥哥帮我点亮我加油呀！谢谢付希汉，谢谢付希汉哥帮我点亮加油呀！谢谢我付希汉，欢迎 X 悠悠气，欢迎新农人秋，欢迎婉先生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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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一念爱我会撒娇，我会耍赖。
欢迎宇哥，你是睡醒了吗？付星汉，你是不是睡醒了呀？你又睡觉睡一半醒来了。我感觉我肚子好痛呀！欢迎浩浩蛋蛋，肚子不舒服。天天吃一些没有营养的东西。欢迎宋一成，那你去拉个屎，我们等你。但我不想上厕所，我只是肚子不舒服而已啦。我只是肚子不舒服。谢谢善待每个人关注我。欢迎夜色入魂，欢迎1906，欢迎独自，谢谢夜色入魂关注我。熬夜肚子咋可能正常？对呀、我就是因为熬夜通宵，然后我感觉我的肚子不正常了，发现可能有点病，有点胃病了。小张长大了，有点胃不舒服，胃痛了，开始。欢迎吃瓜群众。欢迎 DBY， 就好了，什么就好了？就好了，什么就好了？欢迎烂尾词，不通宵就好了吗？谢谢森哥的关注。欢迎遇见就是幸运，欢迎心念，欢迎7秒钟的记忆。欢迎猜，让我摸摸，让你摸摸就好了，快摸。有没有那个表情摸肚子的那个特效？摸一下。真的吗？你摸一下就好了。快点摸，那你快摸我，快摸。隔着屏幕，隔着屏幕你也摸一摸。欢迎宁风。对，不欢迎我，那我走了。我都说了欢迎06，你是不知道自己叫什么名字了吗？我都说了欢迎06，你是忘记自己叫什么名字了吗？06，我看你在给我点赞，我说欢迎06，欢迎大仙，欢迎，我都说了欢迎06，你是不知道自己叫什么名字吗？忘记了。欢迎你，你都不知道。付星汉，你啥时候睡觉？你好吧，那我听错了，不好意思。那奖励你给我刷一个礼物，奖励你给我刷一个特效，摸摸，摸吧。可不可以把你宠坏，坏到我谁都不爱？对我，那你想要什么？你想给我什么呢？你想给我什么呢？你觉得我配什么？那我要个亲吻可以吗？那我要3个亲吻可以吗？我可以要个展馆里面的特效吗？我要你也不会给啊！你看你想给什么，你就给我刷什么就行了，知道吗？我等下说我想要的，你又不给，那多不好呀！欢迎晨晨宝爸，欢迎等下次。摸到了没？付星汉，付星汉，你摸到了吗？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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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说的我像那么抠的人吗？不是啊，我不是说你抠，知道吗？我没有说你抠呀，就是你想给我刷什么就给我刷呀。你觉得刷什么？你觉得什么？值得让你刷，你就刷什么就好了。你很大方的，我相信你很大方的，06，我相信你很大方的，06。喵喵喵，我相信你很大方的，喵喵喵。要不帮我点个赞啊？帮我点个展馆，那就亲吻吧，你都说出来了，我要跑车，那我要跑车可不可以？我要跑车，你给我吗？
笑死了。我要新冠星辰，你帮我把这个新冠星辰点亮好不好？那你帮我把新冠星辰点亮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刷飞机可以干嘛？刷飞机听你的。笑死了。欢迎烟火，欢迎天空。谁？哎。欢迎江西车。你把我宠爱，谁都不爱。看你是哪里的美女？怎么不理我了这个泥牛？你看你还时时变的。再充值了，这泥牛怎么跑了呀？再充值了，谁在充值？他怎么跑了？真的无语。你看你还随时变的，勿吹大哥，欢迎我的心。你看你还随时变的，我都没看到这个评论。泥牛呀，他都跑了。欢迎1906，欢迎强子，他都不在我直播间了，我都没看到他发的评论。欢迎勇敢的心，我只是说帮我点个新冠星辰而已，新冠星辰是多少？60块钱，600个币。我只是想让它出现在我的展馆里面而已，其实主播就是这么点愿望而已，只是想让它出现在我的展馆头像那里罢了。哎，他既然说我还走了，为什么老是用手捂着？哎，我现在特别伤心。欢迎知我。晒晒，你声音太清脆了，真的假的？我声音清脆吗？很难想象哪个大哥挂在你直播间怎么睡着。声音清脆是好还是不好？对啊，中气足啊，身体好了。没有啊，我身体一点都不好。欢迎夜色哥喜欢，很烦啊！我一想到刚刚那个泥六骗我，搞得我这么开心，他怎么这样子啊？无语了。申个。欢迎慕白。陛下那 kiss 晒晒，怎么了？我很容易破防的，我一被别人欺骗了就破防。欢迎真爱。kiss 晒晒。现在网友的想象力很丰富呢。晒。谢谢帮我点亮星光星辰，谢谢送的星光星辰，谢谢送的星光星辰，谢谢负心汉。因为你爱上整个沙漠。
好了，点点他只需要50块钱了，但他回不来了呀。但那个歌已经回不来了，但那个人已经回不来了，他已经抛下我走了，他已经欺骗我了。其实我只是跟他开个玩笑而已，他刷新闻他直接刷出来不就行了吗？哼，他为什么要这样子对主播呀？算了，不说了。欢迎西宁。你直接帮我点亮好不好？我直接叫负心汉给我点亮负心汉，我直接叫负心汉，我叫你给我点亮了宝宝，负心汉宝宝，负心汉宝宝，好多人啊，对啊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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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谢谢关注，欢迎 CULD。你衣服叫我开播的时候晚上提了好多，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因为你爱上整个沙漠。去掉我字，你衣服开播的时候晚上提了好多，叫比开播时候，你的意思是我现在晚上提了很多吗？开播的时候不是这么晒。是的。快点，你帮我把它点亮好不好？负心汉，负心汉，你帮我把这个展馆给点亮吧，我想哭了，帮我点亮，要不然我要哭了。难的就怎么都别说。谢谢小熊饼干关注我，谢谢送的小星星。我也要，你要啥？要我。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你懂的，我懂啥？我懂的。张包包晚上好，你晚上好呀。我要关注一下他，我再给他取关。谢谢送小星星，谢谢送小星星，欢迎阳光哥。妈呀，我什么时候能上百强版啊？我他妈烦死了，没有一个齁饭。唉。
不想走动，想坐着。下播，搞不到下播，你是谁呀？这个精神无悔，你是谁呀？怎么一直叫我下播呀？你给我刷个飞机啊！真的是，谢谢付西安送的新冠星辰，恭喜付西安成为我的100元吧！谢谢付西安，不许，什么意思？这什么意思？说条件，给我刷个飞机啊！这个精神无悔还说条件，给我刷个飞机。5折，服。欢迎欧头曼。金叫你包包讲条件，我说了让他给我刷个飞机啊！我说叫他给我刷个飞机啊！谢谢关注。怎么办？我的展馆给我别动！我看到我这个展馆好烦。欢迎999，这么好的身材太浪费了，什么意思？浪费什么意思？我浪费啥？这死东西！欢迎 M。下播最少要游轮，真的假的？这么好的身材都没人跟我上，啊！欢迎李学义。欢迎你。的河水。哎，大哥不是上了星辰吗？对呀、啊，谢谢大哥星辰。哎，溜了，什么意思呀？我也没看懂哎。你想要我干嘛呀？不然真睡不了了。赵天让星为什么一闪一闪吗？因为一闪一闪亮晶晶。那你睡不了就别睡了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欢迎爱上星辰。因为那是我思念你的泪光。欢迎晚风。要不上个游轮叫回去聊。我都没收到过游轮，我不知道互联网上游轮谁会第一个，我不知道游轮谁会第一个给我刷，如果谁给我刷游轮了，就是我第一个游轮。
我没有收到过游轮，直播这么久。欢迎孤立人群，欢迎浩雪，会有的。真的假的？我现在连一个最便宜的，我现在连便宜的展馆都点不亮了。哪里人？我是湖南的。哼，我连为什么其他展馆一个都没有人给我送啊？我想哭。不是，这展馆真的是无动于衷，一个礼物都没有，一个都没送，就走都不带走动的。欢迎知心朋友，欢迎笑笑。找个机会给你送一颗云中秘技，真的假的？欢迎甜不甜？我靠，真的吗？什么时候？你在哪里啊？我在负心汉的心里，我在板一的心里。游轮在哪里？这个饼先画着，好，这个饼先画着。游轮在我展馆里面啊。欢迎从头再来。欢迎珠穆朗玛峰。欢迎 ZZD。欢迎张西澈。我睡了，那你睡吧，睡吧，晚安。睡之前亲我几下，亲我2下。欢迎 COK， 早上就不来看咯？为什么？因为早上你要急着上班去了。1下可以的，谢谢关注。晚点起打算哦，这样，所以你就看不了了。哇塞，3点钟了。谢谢付夏的亲亲。欢迎小薇。这个限量好看，你给我买呗。那你去睡吧，晚安。晚安，负心汉。晚安。刷到牙刷，闻到牙刷没？什么闻到牙刷没？兄弟，你还没有刷明白呀？不是，这个神秘人怎么突然在这说话了？这个神秘人，这神秘人是谁呀？144，我看是不是给我刷过礼物的？应该不是。神秘人144观看26分钟，不是你在这偷窥我，看26分钟带个神秘人身份。我看一下，等一下。神秘人你久也没有神秘人啊，好吧，你没给我刷过礼物。哒哒哒哒哒。哒哒。哒哒哒。谢谢一梦送粉的牌。这个神秘人根本不认识，不知道在这里教什么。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，欢迎我说我喜欢你。
劝你不要多管闲事。谢谢 YX 关注我。欢迎神秘人33，欢迎半颗痰。欢迎不吃榴莲，好烦呀！我现在播的没收到礼物就很烦。睡着干嘛在直播呀？欢迎默念，谢谢一梦的小星星。不要着急，我就要着急，我这个很急，知道吗？我这个人就很心急。不烦了吧？收到一颗小星星，还是很烦。那你想要啥？我想要展馆里面的礼物，我展馆没点样的礼物，一个都没走一下，很烦。这个神秘人怎么一直在看我？你有本事把你这个神秘人身份脱了呀！真无语。我就问问你也不给我刷，我知道的，我知道的，我知道的。好累呀，我真的很崩溃。真羡慕那种。这个月32号发工资给你刷花子，那我是等不到你的花子了。什么主播？全能主播。每天都播这么晚哦？对啊，我每天通宵啊，我从10点钟播到明天早上7点钟吧。
好羡慕那种从直播开始到结尾都欢欢收礼物的那种。都是机器人，我得换一批人进来，或者我下播重开一下吧。我要那个一下，打个 PK 调一下人，然后再重。Hello， 你好。怎么玩呀？我们结尾蛮合。很多爱的想和你，哒哒哒哒哒哒哒和你。手都送你翻倍，根本没有人给我刷，我很烦，我都不知道直播间的都是些什么人。现在送的多喝热水，直播间的人除了一梦，其他的人都不能不能走啊？重新进一批人来，这一批人已经没有用了。我想把这个神秘人拉黑了，也不给我刷礼物，我直接拉黑他，也不说话。谢谢关注。谢谢一梦的多喝热水。谢谢一梦的小星星，来，还有没有人刷小星星过来加成？有没有人帮我过来加成？来，还差一个人。直播间有没有人给我刷一个小星星过来加成？直播间有没有人给我刷一个小星星过来加成？直播间还有没有人给我刷小星星过一下加成？有没有人给我刷个小星星过来加成啊？小星星过来加成，小星星过来加成，小星星过来加成，小星星过来加成。我靠，我18000粉丝了。一个小星星过来加成好不好？